国特色一条街，什么都不奇怪。你可以看到那边的湖，然后附近啊 ，George Clooney 也有卖在那边买房子。I'm sorry， 但好像没有在永康街附近买房子。他还没来，他来他就会把那边的房子卖掉，然后买永康街的。世界上十大危险的城市，然后你想要试，他们就会走到外面，其实试你喜欢的枪，也是很可怕的街，真人肉啊，是吗？真的。日本啤酒没人爱，只有阿 Ken 最 happy。这世界有很多很多好喝的啤酒，比较喜欢韩国的烧啤。你比较喜欢？我是蛮喜欢的，我不知道是因为饮料本身还是麻油的关系。肯定是我让你 happy happy。全世界，我自己本人亲自体验过。拍连坐在上面变成捏面人，品质保证赞啊！换你来，来我这条街，你只要受伤了，这条街就有新雅帮你呼呼。来我这条，我这条专出美女美啊街，才在这边才对。同学来了，各国街道随你选。好耶！那个活力可不可以跟我们一样？对，突然到你们那边降下，哎，差太多了吧？拉太高了，对，真的，对不对啊？每一个国家都有属于他们国家的特色，特色，对不对？那其实，在台湾也有很多，有什么？一条街嘛，一条街，南北货一条街啊，等等的啊，或者是补习街也是一条街，台北都是很有特色的街道，对不对？是，还有国外也有特色的街，哎呦哎呦哎呦。金鱼吗？这个是金鱼街。金鱼街哦，金鱼街听起来怪怪的，整条都是在香港啊，香港有，这条街叫金鱼街。这个我台北也有啊，民权东路、民权大桥下面，对啊对啊，有水族箱的，对对对对对，还有这个，哎呦。雀仔街，雀仔街哦，卖很多鸟的啊，就是鸟的，卖鸟的，这个台北也有，美国也有，台北台北也有，美国也有，中正桥下以前也是一堆卖鸟，桥下也有，对，你会看老人家拿着，现在比较少，台湾叫鸟市啊，对对对对，遛鸟遛鸟。那我们今天有这个讨论，2022英国媒体 Time Out 文化通讯周刊所统计出来的最酷街道排行啊，有33条，我们总共我们。台北的永康街竟然名列第四名，而且是亚洲第一名哦！哎呦，真的？哪里呀？是吗？真的？这个是由台湾的机构统计的，对不对？是不是？没有没有，对，是不是？一定国英国英英国吗？对对对，好像这个没有真的代表台湾的。对啊，对啊，还有酷哦，班杰，亚洲第一酷哎！对啊，浮夸。如果你要代表台湾，应该去什么迪化街嘛？哦，迪化就比较有台湾气息啊，自己觉得。因为我老婆她怀孕的时候，就后来不是要坐月子吗？对，所以我们就去那个地方去买那些东西，而且我还带女儿去，有没有？啊，好可爱！你看她这边还有灯笼挂在这里啊，然后各种这种招牌是直立的，有没有？比较有那种唐人特色。如果我在美国，我去唐人街，其实我就是要看这些这样子的一个路特色招牌，不能是横的哦，横的就不像哦。哦，另外它的建筑物就是100多年前的，就是那种老建筑物。然后还有，如果你过一条街，那边是好像很多好像文创的一条街，对对对，它搞的就是很多颜色，所以我女儿很爱看，她就希望看那种。各种什么什么台南小吃，然后要把它装潢的很有那种台南的特色，然后到下一个，它可能是那个嘎吉亚的一个店，各种嘎吉亚，它用创意去茄子袋，就是那种袋子，茄子袋有一种传统的购物袋，还有那个农夫的那种刀，有没有？有一家是专门卖那种农夫的刀，各种农刀你都可以去参观，而且它弄得很文创。是对对啊，我觉得这样子看起来比较有。没有一些非常强的餐厅在里面，就是隐藏的，不是那个很有名的，但是你去你会觉得哦，好好吃。其实很多外国人都很喜欢住那个迪化街吗？外国人哦，我觉得很有 feel。当地人可能有些就觉得说啊，那个我就从小看到大，就觉得没那么稀奇。可是外国的朋友就觉得那超。我们台湾人现在去迪化街，应该都是为了去拜霞海城隍庙啦。对对对对，因为求桃花最有名的那里。可是你好像你实际上是真的有去，然后也真的有得到一些桃花的嘛，对不对？你不是之前要拿那个桃花树？有啊，而且我跟你讲，我去那个什么霞海城隍庙，我还帮他们扫过地板什么的。
甚至还帮他们拖地耶，所以因为我要回馈公庙啊，因为你那么多人去求，把他们的街道弄脏了是不是？也不是，你是所以你去的时候是用倒退路的方式，因为他经过哪里他就扫哪里，这样一路这样就不会脏去了，对对对。我说的是真的，我要去帮他们拖过地板，因为他那么多人求桃花，如果你多做一点事，他可能就会比较就是哎眷顾你这样。OK， 除了永这个刚刚讲的永康街嘛，对不对？梨花街，梨花街还有什么？什么街？对对对，大家来分享一下。来，我就很好奇，为什么九份都没有入行？对吧？哎呦，九份外国人最爱去的地方啊！而且我是我个人是热爱声音少女，所以我觉得九份就是全台最顶最顶的那个老街，对，出名最漂亮，晚上对啊，白天看都不一样哦。对嘛？之前那个也有宫崎骏也曾经说过，说没有没有没有，我们那个画出来的其实是没有根据九份的，其实是有这样讲过。但是其实立冬有讲说，哎，也有可能是怎么样？没有可能是怎样？怎么这时候推给我？没有啦，有一个可能性，更可能性是 maybe 这个宫崎骏爷爷，他可能是看过他。很多印象中，可能他的朋友跟他分享九份的照片，嗯，可是他不知道这是九份，不知道这是九份，他的印象中有这个，脑海中有这个画面，这个画面，然后就投射到他的作品上面，有可能，有可能抓到你。为了看哪部电影，然后说砍到九分，他都为了台，我来台湾就为了看。对啊，很多人是这样啊。他说哦，这是真人般的 Spirit 的位，我一定要去。然后真的是会有人这样。而且明明就是在电影里面是有吃肉圆的。对啊，是台湾。对，我相信是台湾。那我们在那边呼吁宫崎骏爷爷，你就承认吧。对，代言吧，就代言吧。没有啦，没有啦，我们开开玩笑，猜猜而已啦，猜猜大家都猜猜，但九份是真的，九份是真的很漂亮，又可以喝茶，又可以吃东西，逛逛什么的，而且这是晴天，但是下雨天也是有别的氛围，超美，对，对啊，你们白天晚上也是，都会把这个地方变得很浪漫，像我们家老多人都说啊，家里拢无电梯啊，就这样，然后啊，你拢老推啊，歪北啊，就跳，就这样。那个浪漫感就现实，现实了，就拉回现实。好，其实，在台湾有很多外国朋友们都喜欢打卡的街道，像双连捷运站，哎呦，我们一天到晚会经过的。糟糕，美景就在我们身边，让我们就眼睛好像看不到一样。来来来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是在这边哦。哎呦，可是这个东西是因为我们乍看会觉得好像蛮普通的，对啊，这不是每一条巷子都长这样吗？对啊，是因为有个日本乐团叫 Back Number， Back Number， 对，他在这边拍 MV， Back Number， 你知道吗？我知道，你有看过这个 MV 吗？就很多日本人来这边打卡，对，因为 Back Number， 因为他们拍 MV 在这里，对对对，原场景就是这个，是这样子，他们就来朝圣，所以我们一定要外国朋友喜欢，我们才会认定说我们东西好，是吗？就是经过这边的啊，见到原来好快，我想不爱你家那些熊嘞。Number 有来过，一姐，哇，就赞助站呢，哇，好开心哦！这就是我们台湾人吗？就只有你哦，只有我。对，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好，那有没有大家还提出来？有没有在台北市啊，还是在哪里？对，可以代表台湾街道的。来，我是台北的信义区松仁路的一条巷子。对，都是这个。这个看烟火，拍一张脸的时候，可以在那边拍。可以拍到，这个距离刚刚好，刚刚好，有拍照无疑。而且这边的建筑也是比较旧老旧的台湾的样子，然后那个有红灯炸分，所以很多人去那边，很多韩国的那个旅客来这边拍照。哦，可是有一个戏也在那边拍过，我可能不会爱你。小居酒屋，对对对，小居酒屋会出现的居酒屋，真的很多人排队哦，真的。好，接下来还有没有哪个地方？当然就是剥皮寮老家哦。就是古色古香，然后还有台湾味，然后这附近可以去龙山寺走走。对，龙山寺走走，因为泰国人我们相信，如果想求桃花，或想求男朋友、女朋友，想交男朋友、女朋友，一定要去，对，一定要去龙山寺的月老庙。哦，龙山寺有月老庙，跟霞海城隍庙我们一样，你们有去过吗？我知道龙山寺月老啊，很有名啊，我有去拜过，你有拜过？我有，就是我不是说我去拜月老，然后我要求红线，我怎么拔他都不给我啊，不给你啊？对啊，我拔了十几次都是这么严格，因为我
们泰国人很相信，然后觉得月老很灵感，所以有很多泰国 YouTuber 跟泰国网红拍影片，然后现教我们怎么拜，然后带我们去月老庙怎么宝贝，然后就告诉月老你想要交什么男朋友这样，月老说 OK 或不 OK。对，然后这个你要拜，然后要绕三圈，然后就叫我们带那个姻缘带，然后就绕三圈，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听说我们泰国人如果拜拜了，回国就不到三个月就交到男朋友了。哇，这么灵啊！我真的觉得泰国人很爱龙闪寺，我的泰国朋友也是靠龙闪寺赚钱，他去卖那个小东西，靠龙闪寺赚钱，他100块，然后他会买去泰国500块，就很好赚啊。泰国人是有卖龙闪寺的。带货，这也是一门生意耶，就像我们有时候去孩子上车一样。就像台湾有卖泰国的佛牌啊，是就可能就概念是一样，概念啦。可是我觉得是真的，你问月老的时候，因为你常常要把自己的对象的条件都要讲出来，对不对？对，要讲很细，几公分，你想要他身高几公分？啊，身高那么细啊，几公分都可以讲，几公分才能满足你呢？那听起来是精神银行呢？没有。170以上就好了啦，我没有要求很严。我有看过，我前面在拜的一个女生，然后她用手机，我就想说她怎么拜那么久？她在备忘录上面写了一大篇文章，哎，真的要这样？在念文章，对，讲得很清楚，这样。好，我们现在来讲讲各国有什么样的特殊街道。哎，对，到底在卖什么东西？有吗？什么特色呢？我们加拿大有很多地方的名字很奇怪。那Nova Scotia 新斯科西亚。这个省有一个地方是由这个街道的名字叫这一条那一条跟另一条，他们的名字是这么懒啊，真的是这样啊，名字就叫这个在哪条街？这条街是 this street that street the other street， 他真的是这样啊。所以你如果搭电话，其实搭电话还好，你说我在 this street， 他们会知道哦在 this street。可是你如果不在 this street 的话，我问你啊，你这件衣服在哪里买啊？在这一条街。我们现在这边的这一套街吗？还是真的教这一套街的那个？都不太清楚，对吧？对，所以我觉得很多人会很糊涂这件事情。可是因为他们那个地方太无聊，所以他们要做一些比较有趣的这种方式，才会觉得过得比较开心。这么幽默。好，接下来小花花。嘿，在越南有台湾一条街，台湾一条街，对。然后在越南的胡志明有一条叫吴德济街，然后那里的话都整条都卖饮料，就是有手摇饮料跟甜点，对，然后那里都是台湾的饮料店，珍珠奶茶主要都是卖珍珠奶茶，这个也是必去的，而且观光客会等到晚上全部灯开，然后在下面拍照，很美，很漂亮。我也去过，这边一定要去的。然后真的都卖台湾的东西，但是讲到越南，我也要告诉大家，你们知道华西街有什么街吗？华西街就华西街啊！好，拜托。要杀蛇的，杀蛇。越南啊，越南，就是大家知道华西街，只会想到啊，台那个杀蛇啊，等一下杀这样，没有。现在杀蛇大概只剩个两家吧，全部都是越南的那个店，什么店呢？那种美甲店、越南洗头店，然后还有那种越南按摩店。告诉大家，我真的为了这一集，我昨天就去华西街做指甲。哎，其实他们做的不错。你们知道这样多少钱吗？整个这样子哦。500块，才500块，才500块，对，而且那个越南小姐姐超认真，会帮你这边把旁边的小皮都剥掉啊，然后还会帮你抹乳液，还鱼皮，然后在那边就是那个越南一条街，你会发现其实女生客人没有男生客人多，男生都会去那边修指甲，因为那边越南小姐姐都很漂亮，都20岁，而且很年轻这样子，然后会穿小短裙，然后所以那边生意超级好。
然后那边现在最近超多越南洗头店，很多人去那边洗头。现在越南的洗头店对越南洗头没有试过了吗？就是他这边会有那个柱子这样水柱这样喷，神明一样啊。哦。然后水会从这边这样喷，然后会洗到你的差不多这里。你洗过？洗到你的上半身啊？你洗过？没有啦。到胸部上半身。你那是脱掉上衣吗？你确定你洗的是纯的？越南浴吧？没有洗到那里吧？水会到这里。所以你都要，因为他们洗头发，他们洗头发顺便按摩，对不对？对对，顺便按摩这边，都会洗，洗到胸部啊？没有，从这里是立冬特别要求的，因为我胸部比较下面够吗？那是你特别要求的吧 ？OK， 接下来麻油要为我们介绍，我要介绍日本的浅草阿萨布萨，什么一条街有？Hopi 是英文不好吗？没有啦，写错了。Hopi 确定是 Hopi， 它是 Hopi。Hopi 是一种饮料啦，就是麦芽做的发酵的饮料。那这边的那个重点呢是，炸酱。但那个 Hopi 通就是另外一个绰号，是那个炖煮料理通，煮物料理。煮物料理是啥？煮物料理。薯炖肉的，我很喜欢你们肉料理啊，肉类啊，内脏啊什么的，那些炖煮，对对对，很适合配酒。对，就是那个浅草寺那边旁边一条小小小小的巷子这样，然后全部都是吃的。然后呢，就是 Hopi 就是刚刚说的是饮料嘛，酒精浓度好像是0.8而已，但是我们对对对，不是酒，我们就是会当就像小麦汁那种，真的麦汁，对对 ，Hopi 超可爱的，然后它就可以加烧酒一起喝。我刚刚喝了，我就好喜欢。会苦？刚刚为什么可以喝？它是有白跟黑的，然后白的是就是比较不苦，然后黑的比较苦，然后有麦芽味比较重。因为那个英文，我们那个如果酿啤酒，我们会加 hops， 所以如果说这个啤酒 is very hoppy， 意思说它有加很多酒花，因为 hops 就是酒花，它会让它变比较苦，有点花香。味啊，对，是这样子，叫 Hopi， 对对对，在日本的居酒屋是好不容易找到，但是我今天在台北找到了一间，哇，哎呦，这一条调酒给大家喝，好，哎呦，一起 Hopi 了，一起 Hopi 了，一起 Hopi， 就是这个，对，没错，先加一点点烧酒，哦，这个是调酒就对了，要调了，他帮我们调一下，所以这个是先加这个烧酒。这是日本的烧酒吗？日本烧酒，烧灼。但这个浓度应该就比较高吧？烧灼浓度蛮高，大概有几度？对啊，比较裂口。就啤酒25度，这个哪一个？25度，那 OK 哦。啤酒其实0.8度，0.8，0.8，但是你加烧酒以后，1:2，这是饮料而已。1:2，那就给立冬哥比较味道比较重的哦，立冬重口味啦，黑的黑 Hopi， 黑的。我感受一下，叫 Happy， 对，啊，颜色也 Happy， 你的颜色看起来比较好喝，哎呦哇，哎，立冬颜色感觉起来它比较浓，太久，你很久没喝水，我才会这个颜色，真的，应该有病了吧？黑色的 Happy， 我已经有黑色的 Happy， 太多了，对，那叫沙士尿 ，Happy 跟黑色 Happy， 晴，原来是这样，哎，这样就可以了吗？对。大家也有，大家也有，大家都有吗？看起来我是白的。来干杯 ，Hopi，Hopi 一下 ，Hopi 一下，干杯 ，Hopi 啊！喝起来就是啤酒啊，很顺，然后这个是没有清爽多了，现在还没有那么冰嘛。那个酒精会有冰的话就更重。它有点像那个浅草，然后那边有那个居酒可以吃炖煮料理，对，炖煮料理，好日本啊，日本版的那个容易入口。对啊，就你跟我说没有有没有加烧啤，我都不知道，没有加烧酒都不知道，好像酸掉的清酒，烧啤的，好像酸掉的清酒，酸掉的清酒，就是清酒好像酸掉了是怎么样？所以班姐没有。班姐，你可不可以不要泼冷水？来，开了开了，没有，我觉得很像韩国的那个松美烧烧啤，烧酒喷啤酒，对。所以怎么样？大家喜欢吗？子龙，你表情看起来怎么还好？这世界有很多很多好喝的啤酒。女生会不会？女生会不会喜欢吧？女生，我是酒精垃圾，不要问。你是酒精垃圾，不是酒精垃圾，喜欢就对，我完全不太会喝，我不是韩国人。
哎，我不会喝酒，你是垃圾，放弃国籍了。不会喝酒，酒精垃圾。哎，我好像比较喜欢韩国的烧瓶。你比较喜欢？怎么这样？我觉得这个味道好喝，那它差一个什么？台湾人喜欢气泡。你加气泡水下去就对了，然后有一点刺激的口感，然后再加一些不够，对，加一些冰块，哇，我觉得是我是蛮喜欢的，哦，我很清爽，我不知道是因为饮料本身还是麻油的关系，应该是麻油，肯定是我让你 happy happy 的。就是要你讲这一句，好开心哦！好喵哦！再开几支？再没有没有，一定要开的，送你一首《Hoppy 之歌》啊！谢谢。Hoppy 呀！啊，没有没有理我啊，算了，一个大导演，我要在那边唱 Hoppy 逗大家开心，自己写这种歌，好，很可爱，好棒，谢谢，有趣，大家可以试试看，好不好？谢谢麻友，谢谢。好，我们继续来看看到哪里有哪一条街是非常出名的，好不好？来来，哎呦，哎，这个中国东北呢，刚小友说华西街是杀蛇嘛，对不对？那这边跟动物也有关系啊，它是狗肉一条，不要，不要，不要。不能接受的了。对，这个这在哪里？这在中国东北东三省那边都有，尽量避开那里。不要不要去。对啊，天气比较冷。那因为他那边有那个朝鲜族，哦，讲韩文的，那他们就是他们的早餐，所以中国人跟韩国人、朝鲜族他们都会吃，都会吃。那他们就把它当早餐，然后是当成汤来喝。哎，我好像不止这边的，韩国也有，很多地方都有。我有一次去韩国，不小心走，然后想说啊，这边怎么那么多狗狗？然后结果前面是在卖肉的，然后就是在卖狗肉。我也没有特别同意，也没有特别反对的人，我是在中间，因为狗肉也是之前真的吃过的一个传统的食物里面一个嘛。因为那时候可能没有什么吃的东西。我觉得那是文化跟时代已经变了。对，所以以前务农的不吃牛啊。对啊，对，以前务农的确不吃牛。对，养狗有情感了嘛？对对对。台湾也是之前吃啦。高雄对啊对啊，还有东南亚的很多国家也是吃，高雄也有卖狗肉。本来还有狗肉一条街，因为我爸爸我刚回来，好像也很久以前，因为我已经老了啊。是是是，反正回来的时候，我爸有带我去高雄，然后那个他有弄那个狗肉一条街，然后有选狗啊，然后干嘛，然后就要吃选狗，有火锅嘛，他要吃，他是吃火锅的。那台湾还有一条，哎呦，在哦。台中也有一条，也是很可怕的街。就我觉得他这个就是刚才是狗肉嘛，哎呦，这边是人肉。人肉店，台中叉烧包吗？台中的处理方式，怎么可能？真的真的。什么肉？是我不知道。哇，台中有一个命案一条街，但我讲是真的，因为在大概20年前那个时候，一开始是先发生了一起命案，分尸案。嗯，有一个女保险员在那边被分尸。为什么讲人肉？我知道这个案件，对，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案件。然后他那个被分尸后，他不止被肢解，然后丢了好几块，然后甚至他的肉，就分尸的那个杀人魔还吃他的肉，把他的肉拿来煮了吃。天，对，所以陆续为什么叫一条街？因为在那条街上，后来在半年后，就是他们那个时候等于是分那个杀人犯把他那个被分尸的女生的手机啊，什么电脑拿去典当。典当那个当铺的老板半年后也被分尸了，在同一条街上，对，这些都是真实的。这是什么命运？然后再没过多久，另外一个人也被分尸，都在那条街上被杀害。对，是分尸啊，对，都是同一个人杀的吗？不同，都不同。但是那条街就是陆陆续续发生好几起命案，可能被诅咒了感觉。对对对，好 ，OK， 我们来看看麻油来跟我们讲，日本有吗？日本也有比较要小心的街道，就是那种京都的清水寺啊，那边不是有很多小巷子跟斜坡吗？然后2年版，你念这个3年版什么的。然后我有一个传说是3年版，如果在3年版跌倒的话，可能就3年内过世，或者是就是。哎，这么可怕！夸张。这传说啦，然后就可能就是会减少你3年的寿命。所以2年版就2年内过世，没有3年版，只有3年版。只有3年版。哦，好险。如果跌倒，然后所以我每次去的时候小心翼翼的走路，尤其3年版。对，不想要走那一条。那如果你在3年版跌倒，然后滚到2年版起来说，哦，我是在这边跌倒，可以？没有，还有一
一个解药，就是有解药，有解药，有解药。早点说啦，有解药。走下去嘛，走下去有一个自己跌倒葫芦屋卖葫芦的。然后就跌倒了，就要买葫芦。那葫芦老板，商业的故事。对，因为葫芦就跌倒，还是会自己站起来啊，所以可以消灾这样。就是葫芦是可以消灾。不懂哦。所以解的就是去买一个葫芦，就解了。这绝对是葫芦街老板传出来的。葫芦老板比较聪明，商人的阴谋。葫芦老板旁边有一家是卖不倒翁的，不倒翁店的老板比较笨，他没有想到。就被那个葫芦老板想到了，真的是，哎呦，还有这种传说。好，其实在中国广州有一个深夜才开始营业的夜市，哦，所以它叫做鬼市。什么秘密？我们来看这个影片。好，来来来。我们去逛深圳的鬼市啊，它不是说那个市场闹鬼，它是半夜才开放的一个市场，称之为鬼市。我们出发前往鬼市，这就是鬼市啊，这个就是假货一条街啊，哇，真牛逼啊！爱马仕，爱马仕 ，LV， 看低呀、啊，这个要1500哦。什么叫最高版本？就是跟正品一模一样。哇，这块万国的葡萄牙，这块表我见过的，怎么能做的这么好呢？几百块那种就是相似，就是、长得像这一种版本的才能叫做复刻高仿，有一些可以订货。这个版本好像可以、哦，真的做工很好啊，没有噪点，这个屏做的好 ，Siri 也有的，我勒个去了，跟我的一模一样了，戴森的这个吹风机都有。哦，真的是什么都有 ，LV， 苹果耳机啊，买了个 LV 是吧？他是半夜12点才开是吧？开到几点、啊？上说是4点，其实也不长，就从那里走过来也就大概10来分钟吧。但是里面充斥着价值几个亿的手表，我告诉你们。都是卖房耳机也有哎，什么都都有，三 C 都有，现在都有，可是可能没有什么保固吧？大没有，你可以回去找老板了，他是保证故障，保证故障，总有一天会故障，对不对？你说复刻？这种晚上开的夜市，那的确，那卖的东西又零零总总啊，是，对不对？好 ，OK， 还有什么样子？还有什么街呢？我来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个，最近刚从巴基斯坦回来，哇，那边有一个，去过几个国家？好酷哦，目前60几，60个地方呢，很酷，它是厉害，枪支一条街，这个地方呢，它在跟巴基斯坦还有阿富汗的边界，叫做白沙瓦的一个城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很有名的，就是它是世界上10大危险的城市之一，对，因为他在阿富汗的边境嘛，那那边就是塔利班，所以他们要买枪的话，都会跑来巴基斯坦这边。那我为什么要说一条街呢？大，是因为家家户户都是工厂。OK， 那你在路上就是你看到这间店你喜欢，有你想要的型号，你就进去，然后你想要试，他们就会走到外面，然后对空鸣枪，就可以直接试你喜欢的枪。那我那时候去的，就是刚去的时候，其实也有找到几件，然后有准备影片，就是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哇，超便宜，那一支 AK47 只要110块美金。那我在夜门的时候600块一把，这边只要110，果然是工厂直销有差。一点点。这个真的蛮重的。我们来看看另外一间。So they still have like the pistol.天哪！所以去那边就是这么简单就可以买，不用执照吗？以前的话是不用执照，但现在的话，现在他们已经开始要整顿这一区，对，因为他那个太乱，就是臭名昭彰嘛。臭名昭彰。对，所以你看，像我在那条街上，原本是一整条全部都是，我现在我去花了半个小时才找到2间，但是他们进去都就非常的 chill 啊，你要拿枪，他就直接从柜子里面拿出来。对，那你如果真的要买，就是你要给他执照，然后签个名这样子。它里面应该不敢放子弹吧？它是分开放的，对，不然美国是不是也差不多？太危险，对啊。班姐，你会不会觉得在美国你一直被骗？那么贵那些枪？他讲说 AK47 手枪100块，我可能要1200啊。哎呦，1000美金吗？美金啊！你看那个啪啪啪这种枪，1000起跳啊！巴基斯坦可以买10把，对，不过我们在超市买哈。
超市，在超市，美国的枪美国超市里面就有在卖了，是吗？对，超市就有卖。你不用去那个枪第一条街，你在超市就可以。超市可以，你说去买那个高丽菜的时候，顺便买一把枪。对对对对。好 ，OK， 卢志善，要我们介绍一下韩国有什么街？韩国江南区大智洞有。江南区。江南吗？江南区补习班一条街。台北其实台北也有，对不对？可是有一点。我觉得不太一样，那边就是大概有1057个补习班，那边是特别有名，因为有很多有名的老师啊，很多有名的补习班在那里嘛，所以那个上下课的时间就是那边全部都是就是那个接小孩还是送孩子的爸爸妈妈们很多，还有那边其实更严重的是，就是为了听那个很有名的老师的课。从早上开始排队，对，所以为了小孩就进去那个老师的科，还有坐前面的位置，就是爸爸妈妈或什么妹妹啊，都就是过去那里就排队，不一定要那个本人，对，所以有时候有那个一个手啊，对，大家在帮手，是那个打工也有之前，对，然后疫情开始后变成一个就是网络上可以报名，现在不会，但是之前呢，真的凌晨开始排队到真的全一条街全部都是人。这个对子龙还是班级来讲，应该是很难想象。我们真的很难想象这样的生活。我们下课就是下课，拜拜。我真的不想知道任何关于学习的东西。哦，是吗？对啊。去踢球啊，去抓壁虎啊，这些去玩啊，去海边抓虫来玩，都是学习，生活的学习。去湖边游泳啊！湖边游泳，对不对？湖边游泳，万一发生危险怎么办？哇！没有在管的，不能玩水吧。对，那个我们这个年代，如果小孩子在外面死掉，那是很正常的事情。我们讲点正常的人讲的话好不好？韩国那个真的压力太大。那像我要介绍一个，这个也是还好，这个也是 chill 的，比较舒压的，舒压的，舒压，舒压。来了来了来了，因为像突尼西亚这边叫做。水烟，有这种街。突尼西亚在几百年前，水烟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讲就是一个传统社交场合。他们就是然后他们的水烟馆是比较是跟咖啡厅啊、茶馆啊聚在一起，白天就开始一整天，他们就有点像这样子。哦，是在室外的。对，在室外，室外。对对，这个还是比较，不就是我们乡下下象棋的地方吗？对，骑楼下面，对啊，这个是比较小间的。但我那时候去的时候，因为很多年前，我那时候去的时候，他们是在他们首都那个突尼斯，他们有那个大巴扎，巴扎就是那种大的市集周围，对，然后周围他们就那时候有一条街，那你就可以进去，然后你就可以点套餐，比方说我可以点一个什么口味的水烟。他就一个 set， 然后他就有咖啡或茶，然后甜点给你，很棒哎！而且他们水烟壶是多，他们水烟种类是多到你想象不到，对，那种是光烟草就有两三百种哦。然后他们的水烟壶啊，等于是他们的当地的一个特色，家家户户都有了啦，家家户户。然后你去观光一定要买水烟壶，他们水烟壶，我这个携带旅行用的，好可爱，像这样子，个人的，好小叶，这样好小哦。它是连像这个盘子有没有？它是可以装在上面，你烧炭的时候烟灰可以掉下去。这会想买耶。然后这个装炭的，对，然后吸管跟夹子，就是这样小小一包，但是真的小小的，一应俱全。对对对对对，看过最小的，它大会这样多少钱？哎，我有点忘，但那个时候我买，我记得几百块台币而已，这还不到一千，不到不到，这好便宜，便宜，对，那它大的大，那刚跟那个枪的价钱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子龙他现在有1000块，他不确定他要去买枪，还是要买水烟，可以买一把枪，再买个水烟，再买个杯子。杯子可以干嘛？没有，他这就是一组，比方说你叫水烟来，然后他就是给你杯子，你可以喝咖啡或喝茶，然后一小盘，他们一个 set 一个 set， 对。我们当然也不是鼓励，我们只是在介绍，对，这个文化了，上帝的文化。像纪念品，对不对？这个真的很值得买。好 ，OK， 接下来还有什么街？意大利也有一些街，哈哈。看一下什么了？意大利也有一些街，底片杀手一条街。其实啊，我们意大利的北翼那边呢，有一条街叫Bellagio。
梅拉酒，梅拉酒，这个梅拉酒算是北意最美的地方之一。那你们要知道，你们去意大利玩的时候，我们的街不是特别。建立为了观光客，那个是我们真的生活中的一些街，它就是长那样，只是刚好它也很美。像这个贝拉酒，你看，很简单，就是一条路，但是它真的是美到一个爆。但是它传统的长相，你看它的这些石头的地板，然后还有这些非常绿色的叶子，一直都在那边留下来，这些一直在维修的黄色的墙壁，而且你在那边的时候。你还会在上面一点，你还有这是同一条街不能照片，好美哦！你可以看到那边的湖，然后附近呢 ，George Clooney 也有卖在那边买房子，买房子，对啊，对啊，对啊。I'm sorry， 但好像没有在永康街附近买房子。哇哇哇哇哇哇！你又没有上榜在那边，他还没来，他来他就会把你那边的房子卖掉，然后买永康街，他还没来而已。Yes。那其实在这边呢，就是简单，你坐在这边喝个红酒，喝一个咖啡，晒一点点太阳。我们太阳这边不会太强。你自己有去过吗？有，我刚刚第一张是我老婆。哦，是你啊？对，是我老婆。哦，是你老婆。对对对对对。贝拉酒，好美，贝拉酒，真的。那你老婆不会想说，我们也在那边也在贝拉酒也买一个房子啊，可以去那边度假？哎，我的老婆的老公没有办法在那边买房子，太贵。你要跟他。你要跟你老婆的老公讲，叫他加油。对，对啊，搞什么？长进一点好不好？他老婆的老公。好，这个有哪一条街道是比较？刚刚我们讲的是很美的、很有趣的，有没有一些街道是比较危险、要注意的？来，就是道顿崛，就是那个都洞不里大阪的，对，或者是东京一些就是都会，就是小巷子里面会有什么？二十几个女生呢、啊，就是站着滑手机，那其实是流莺一条街。流莺一条街，真的真的，就是最近蛮多就是新闻有在报的，就是他们就是站着，其实也不会拉客人，但是男生就是靠近，然后就说，哎，你多少钱？然后他们就是同意了，就一起去处理事情，然后就给钱这样子。对。年轻的，真的很年轻。你为什么要看快乐？等一下，哎，什么？你怎么了？可是他，我觉得没有节目啊，这对很多事情都充满好奇心。他最近接了大阪的外景节目。哎，但是有一些人是可能真的单纯缺钱，但是就是大部分的人都是去牛郎店呐、啊，然后欠一大笔钱还不了，所以只能去卖淫。牛郎店，对对对，这是一个恶性循环。他因为花钱花太多，花在牛郎店就负债，然后负债了。所以自己，然后结果自己站在路边滑手机下海了。对啊，对啊。但是他们没有像泰国会这样子拉你。我有去过东京，然后我因为我美国很喜欢去那个脱衣舞娘那种店。嗯，对，我很喜欢嘛，没有关系。对，那你们喜欢嘛？没有，我是在看他们表演呢、啊。对，表演小孩还小，好累哦。大部分会穿小小的内裤，所以你小孩。你会对啊，你小孩如果万一知道说，哎，这个就是我长大的过程，其实就会有一些叔叔，等到你十八岁就想带你去啊，对，啊，你就是慢慢会知道说，哦，这一周的长这样子，那一周长这样子，有穿内裤，有的没穿内裤，对，啊，有一次我到了一家，我就发现他们的舞蹈其实本来是当舞者，但他就是可能没有办法去当真正的舞者表演者，他们就会后来变成这个职业，是，所以他们其实表演很厉害啊，啊，我想说我到。日本的时候，我也想去找脱衣舞娘店，因为我已经有这方面的文化嘛。对对，是你已经上瘾了。那我有朋友叫我去歌舞伎町，他说歌舞伎町那边有，然后我就跟另外一个朋友去找。对，然后后来我知道说这是色情一条街，其实他要做的有点像台湾的 KTV 之类的，但有的更色情哦。有一个人他就说 ，He says, "Oh, here, woman, look, short dress."我就看，我说他的裙子很短嘛，他说 no underwear， 我说哦，然后哎呀 floor mirror， 他说地板是镜子，有镜子，所以你可以看地板，你就可以往上看这样子，所以很变态。然后我就觉得说，你怎么笑那么开心？你又开心，又兴奋，没有，好奇心啊，我是有一种没有放心感，因为他们的感觉其实有一点流氓的 feel。然后后来我想我先走了，我朋友还想逛，结果我朋友被骗2万块，
对，超多对，超多会骗，很多骗钱，很便宜。那个人说 DM 好多，女生赔你100块，是不是很便宜？嗯嗯。但他进来，结果冰块可能要1000块，那个什么东西就要喝水，可能要8000块，什么加起来就最后他买单的时候，他说：“哎，怎么那么贵？”你如果不给他钱，他不让你走了。所以，其实，在歌舞伎町那边，在路上在拉人的人，其实应该来讲都是不合法的，或者是你都不应该跟他们去。不能拉人的呀。因为我朋友他是去泰国，他们那个红灯区，他也是被拉，他就拉他从大店哦，就像大马路边的店，然后进去以后他开始钻，然后从后门出去，又进到小巷子后面的店，哎，哇糟糕，他想说哇 ，special 的特别的 VIP， 对，他就上到2楼，然后说很便宜啊，100铢啊，你就赏大酒那种，然后后来买单的时候20000块美金。2万块单子下去放在，怎么可能美金？他就待2个多小时，他以为是泰铢，然后还打电话给导游，就说哦，帮他翻译什么。然后后来导游才讲说，他那个不是泰铢，他说2万块美金。对，他们弄到早上还出不来，然后最后是导游带警察，然后去到那个店，因为他们真的是被黑社会包围，然后最后就是身上的5000块美金全部给。走人，对，还是很贵，那个多少他就要拿多少，对，所以这个就真的是你去红灯区什么，你要就天堂跟地狱的一线之间。刚刚大家讲的都是被女生拉嘛，那我那时候去也门，去年去也门的时候，那边呢还有一个叫卡特草一条街，而卡特草呢，它另外一个名称叫东非罂粟，它其实是在台湾，很多大部分的国家都是毒品哦，但在也门呢，它是一个有点像零食吧。他们是合法的，因为那个卡特草的话，它里面有个成分跟安非他命是一样哦，对，所以会上瘾。但是他们在你看到也门的每一个人呢，他们男生都是会把它放在嘴巴里面一直去嚼，对，有点像槟榔一样，一直嚼一直嚼，然后一天会放10几个小时在那边哦。对，大家可以看那个影片。哦。太险。那我先上车了。哈克的，哇！我感觉回到了海地，这个垃圾。今天是礼拜五，如果你中午12点来，这边基本上挤得跟跨年是一样。他们直接把那个卡放在左边，哦，鼓超大，那个还算小的哦。他们这样可以吃一整天，超过24个小时，好，就是一直这样嚼，然后去吃它的那个汁液这样子。每一间就是全部都是在卖毒品的概念啊。味道，结果呢就很涩，有一点点嘴巴麻的。但是他们要吃很多，他才会。我问他说会不会上瘾，他说不会。然后每天吃10几个小时，上瘾就上。不会上。那你不吃会不会怎么样？对，要吃。不吃会怎么样？也不会怎么样。然后就顺手就拿起来继续吃。对，基本上已经变成他们的一个习俗了。那其实也门他的枪支也很泛滥，所以他们会很 chill 的，然后背着 AK-47 进去买。然后慢慢边走边嚼，然后就走了这样子，危险，对，就是很刺激的一个体验这样。所以你看，你去世界开眼界之余，还是一样，像刚刚那个小刚讲的，就是真的有些时候你感觉好像是天堂，对，很刺激，但说不定是地狱哦，要小心，要注意，好不好？真的，你看都被骗那么多次了，下次要小心，没有，不要再去歌舞伎町了啦。不是，那都是纳豆跟我分享。可是大户啊，好不好？大家的出国旅游要多注意好吗？今天要谢谢大家的分享啊，我们下次见了，谢谢。我们在52台被撤照，我们在 YT 被限流、被黄标，我们在脸书被检举、被降触及，我们全都遇到过。但是我们不放弃，让真相被听见、被看见。我们现在有自己的中天新闻网 App， 这里永远不断线，请您赶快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因为这个 App 非常贴心，中天的新闻、直播、节目全都在里面，一次满足。